大家好，欢迎来到美食格物。端午节吃不完的粽子，千万不要直接放冰箱，教你一招，放半年都新鲜。端午节是咱们中国人重要的传统节日，这一天里少不了的就是吃粽子。作为端午节必备的传统习俗，粽子不光家家户户都要吃，更是走亲访友必不可少的馈赠佳品。尤其是我们家兄弟姐妹又比较多，再加上公公婆婆都特别喜欢吃糯米类的食物，所以每到端午节，不光是我们自己家里包的，再加上亲戚朋友送的，都会有一大堆的粽子。那这么多的粽子，您家里都是如何去储存的呢？很多人家都是自己吃不完，抓紧时间把它送给亲朋好友。还有些朋友觉得这粽子放到冰箱中肯定保险，所以一股脑的都放到冰箱的冷藏室中。这样直接放进冷藏室中，不仅会吸收到冰箱里面的异味和杂味，同时还会蒸发掉很多的水分，导致粽子吃起来味道不佳，而且又干又硬。并且冰箱的冷藏室中不仅有生的瓜果蔬菜，还有熟的生菜剩饭等，粽子放在里面和其他的细菌一起交叉传染，也会增大我们食用过后腹痛腹泻的风险，这样保存粽子肯定是不可取的。如果我们收到的粽子比较多，而且最近这2天就刚刚好能吃完，那么您就可以将其放进这种密封的保鲜盒中，之后把它放到冰箱的冷藏室，2-3天内吃完，粽子都不会坏。吃之前记得一定要把它热透才行，可以放蒸锅里面蒸，也可以放水中去煮，或者放到微波炉中微波一下，但一定要记得给它完全热透才能够食用。而如果是想要长期储存，也不能直接放进冰箱的冷冻室中。第一步，我们需要先找一个盆子，往里面放入2克食用盐，之后加入1升左右的凉白开。记得这一步只能加凉白开，不能加生水，用手将其搅拌均匀。接着把我们需要保存的粽子放入凉白开中，水中加入食盐，搅拌成了淡盐水，可以有杀菌的作用。同时用盐水来浸泡粽叶，也可以让粽叶更快的吸收水分，这样在冷冻的时候就不会出现粽子表皮以及里面挨着的米粒变干变硬的情况。泡水的时间不用长，3分钟足够。浸泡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将这些粽子放到冰箱的冷冻室中保存起来了。第一种保存方法用到的还是我们经常可以使用的保鲜盒，这种保鲜盒有一定的密封作用，将泡好水的粽子直接放进保鲜盒中，之后我们将盖子盖好，密封好之后放进冰箱的冷冻室里，这样就不会和冰箱里面的一些肉或者海鲜之类的串味儿。下次在吃粽子的时候，依然可以让它保持非常新鲜的状态。在这个保存方法中，还有一点是要注意的，就是我们的粽子分为不同的口味儿，有甜味的，一般是红豆馅儿，或者是豆沙馅儿、蜜枣馅儿、金丝小枣馅儿，还有一些桂花馅儿等等。而像咸味的粽子有蛋黄肉松馅儿、蛋黄猪肉馅儿、海鲜鲍鱼馅儿等等，所以在我们保存粽子的时候，要将不同种类的粽子分开盛放，以防止互相串味儿。第二种保存方法，需要在桌子上铺上一张保鲜膜，把已经泡过水的粽子放在保鲜膜上，紧紧地包裹起来，中间不要留空隙，更不要让它里面进空气。包裹好的过程中，既可以防止里面的水分蒸发出去，又可以防止外面的一些杂味、异味沾染到粽子上。小小的一张保鲜膜就可以解决掉粽子变硬、变干以及吸收冰箱异味这2大问题。同时用保鲜膜包住粽子，每一个都是独立包装，我们吃几个拿几个，下次吃的时候也比较方便。我们吃了几十年的粽子，但这粽子为什么要在端午节吃，您知道吗？粽子是一种传统的中国食品，与端午节紧密相关。据传说，古时候的诗人屈原是楚国的大臣，但因楚怀王起了疑心，屈原被流放到汨罗江畔。屈原忧国忧民，思乡怀旧，于5月初5在江中投身自尽。
亦或是被楚怀王用朱丹绳拴在柳树上。后来人们为了避免鱼虾啃食屈原的尸身，就将糯米包裹在香叶之中，捆成三角锥形或长方形的粽子，投入江中，供这些鱼虾食用，以缅怀屈原。慢慢的，到后来就发展成为人们食用的传统食品。当然，除了这个传说之外，也有人说粽子与劳动人民的汗水与泥土相关，与革命事业做出贡献的人们相关。也有人认为农历5月是盛产稻米的季节，因此人们在这个时候制作包裹糯米的食品来纪念丰收。总的来说，粽子是中国丰富多彩的文化遗产之一。用保鲜膜包裹好粽子之后，再把这些粽子一个个的放进保鲜袋或者是塑料袋中，排进里面的空气之后，把口系紧，系好之后就可以放到冰箱的冷冻室中进行保存了。用这样的方法保存粽子3个月左右食用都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方法可能很多朋友也会觉得一个个的都要包起来比较麻烦，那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家里面需要准备密封袋或者是真空袋，这种抽真空的工具可以把里面的空气全部排干净，既可以让粽子不会因为过干过硬而难吃，同时又不会让它吸收过多的杂味或者异味。粽子放到抽真空的保鲜袋中，排净里面的空气，放到冰箱的冷冻室中保存，保存半年都不会变味儿。除了我们现在视频中的这2种粽子，其实经常可以吃到的还有竹筒粽子。竹筒粽也是中国传统粽子之一，起源于吴越地区，具有独特的制作工艺和风味。在端午节期间，人们会赠送竹筒粽子给亲朋好友，表示关怀和祝福。竹筒粽子香软味美，而且呢吸收了竹子本身的清香味，口感更佳。将泡好的糯米放入竹筒中之后，往里面加入一些红枣或者是豆沙、蛋黄、肉等等，在另外一头呢再填入一些糯米，之后将竹筒的2头堵好后，再把它泡入冷水中1小时，完全吸饱水分之后，放到蒸锅中或者是放在水中蒸煮1到2个小时即可食用。竹筒粽子相比较我们普通的粽子而言，竹子的香味会更浓，制作方法简单，吃起来也更加有趣儿。所以近些年很多朋友也都特别喜欢尝试竹筒粽子。用这2种方法把粽子包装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将其放到冰箱的冷冻室中进行保存了。很多人都说这冰箱里面冻过的粽子每次煮的时候都感觉味道寡淡了不少，不太好吃。其实这是由于您的烹饪方法出了问题。大多数人都是觉得把粽子放到水中去煮就可以，其实正确的方法是放在蒸锅上蒸，煮的时候很多的香味都会流入到水中，而蒸的这个方法就不会有这些问题。粽子经过冷冻之后，最好拿出来提前给它解冻一下，放在蒸锅里面蒸大概15分钟即可食用，简单又方便。刚刚我们说了，吃粽子是端午节的传统习俗之一，那除了吃粽子还有其他的习俗吗？第一个就是赛龙舟，这赛龙舟是端午节的经典习俗之一，舟上的人们划桨力争冠军，这个习俗源远流长，传说中是为了中国历史上爱国诗人屈原而产生的节目。第二个是悬艾草、菖蒲、香包等等，人们会在端午节用艾草、菖蒲入药，加上一些香料制成香包，据说挂在身上还有预防疾病的作用，同时这种香味也可以驱散五毒。第三个，端午节赛马。端午节期间，有些地方也会举办一些传统的赛马活动，这也是一种传统习俗和娱乐方式。第四个，织五彩线、编五彩绳，在一些地方人们还会织5色线，或者用5种颜色的绳子编在一起，象征着光明、良善、平安、美好的愿望。这些都是端午节的主要习俗，每个地方的习俗也会略有不同，但都是传承着中国优秀的传统文化。但作为一个吃货，我最喜欢的节目肯定是吃粽子啦。北方的孩子爱吃甜粽子，里面有蜜枣、红豆、豆沙或者金丝小枣等。我也在南方生活过一段时间，肉粽、蛋黄粽也都是非常喜爱。
而除了我们平时吃的这种各种馅料的粽子，在南方地区还有一种碱水粽，里面没有任何馅料，只不过用草木灰和糯米拌了之后，这糯米会呈现出一种发黄的颜色。煮好之后，这碱水粽别有一番风味，蘸着白糖食用也非常好吃。而每一次包粽子的时候，都是泡上一大盆的米，全家老少一起齐动员，最后包出来都是满满一大锅。而学会了今天这样的保存粽子的方法，就再也不用担心了。即使是在冰箱中放上半年，都可以保持味道新鲜。如果您家也有这么多的粽子，不妨试试我今天和您分享的方法。好了，那今天这保存粽子的方法就和您分享到这儿了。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收藏，加个关注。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当然，如果您也有什么保存粽子的小妙招，也欢迎下方评论区留言和大家分享。